詩篇第7篇，大衛指着便雅憫人古實的話，向耶和華的流離歌。耶和華我的神啊，我投靠你，求你救我脫離一切追趕我的人，將我救拔出來。恐怕他們像獅子撕裂我，甚至撕碎，無人搭救。耶和華我的神啊，我若行了這事，若有罪孽在我手裏，我若以惡報那與我交好的人，連那無辜與我為敵的，我也救了他，就任憑仇敵追趕我，直到追上，將我的性命踏在地下，使我的榮耀歸於灰塵。耶和華，求你在怒中起來，挺身而立，抵擋我敵人的暴怒。求你為我興起，我已經命定施行審判。願眾民的會環繞你，願你從其上歸於高位。耶和華向眾民施行審判。耶和華，求你按我的公義和我心中的純正判斷我。願惡人的惡斷絕，願你堅立義人，因為公義的神察驗人的心腸肺腑。神是我的盾牌，他拯救心裏正直的人。神是公義的審判者，又是天天向惡人發怒的神。若有人不回頭，他的刀必磨快，弓必上弦，預備妥當了。他也預備了殺人的器械，他所射的是火箭。試看惡人因奸惡而劬勞，所懷的是毒害，所生的是虛假。他掘了坑，又挖深了，竟丟在自己所挖的井裏。他的毒害必臨到他自己的頭上，他的強暴必落到他自己的腦袋上。我要照着耶和華的公義稱謝他，歌頌耶和華至高者的名。